这一月是大鸟来台湾过冬的季节，新竹市的水族馆公园，但年拢有真侪大鸟来遮休。不过今年公园的湖面出现真侪大水漂，唔但影响到大鸟，嘛惊讲有民众当作是草包啊，打一个摔落去。原本应该是青歪歪的湖面，即马煞有规片的水浮梁嵌去，远远看过去就是草地，实在有淡薄仔危险。而且水浮梁生团速度真紧。跟安尼落去，水鸟恐惊会豆豆连要休困的空间拢无啊！以前的话，可能就只有周边一点点而已，没有到扩散到整个湖面上面。现在是完全湖面连鱼都看不到这样。没有水的话，当然这个野鸟它就没有办法来了，没有办法来，这个就是一个很可惜的一个地方。配合团体找民众做伙斗3工，用网啊浮起来，不过量实在伤济。感觉安怎顾拢顾袂了。水浮龙在下面的话，每根都连在一起哈，要我们这样拉的话，可能比较不方便，可能要请到怪手来。以生态护育来说的话，我们应该是要让鸟类有地方可以过冬，所以栖息地是越多越好。市政府表示，会到现场了解状况，派人清除，希望用上紧的速度恢复公园原地的模样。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。